大家好，我是大伟。脾胃弱的人不要再揉肚子了，意义不大。今天我要教你解开脾胃上面的两把锁，说白了就是肚子上面的两根筋。这两根筋啊，都是困扰你脾胃不好的一个小源头。咱们把它解开以后啊，你的肚子里面啊就会咕噜咕噜响。解开了以后，你会发现脾胃逐渐的就强壮了。我们说脾胃为什么重要？你会发现人只要过了35岁以后，这个脾胃啊是越来越会凸显它的重要性，因为我们的后勤啊就是靠着它。如果说你的脾胃一旦弱了，你会发现自己的身上没有劲了，同时你的状态、你的免的什么力啊提不上来，而且脾胃只要一弱，你对食物的分解能力啊就会大大的下降，导致了你吃进去的东西啊不会转化为我们身体的能量，溜一圈又出来。有的朋友啊吃进去的东西啊反复积累在我们的胃当中，它就会酸啊、反啊、胀啊，一抽一抽的特别难受。那么今天呢，我会先教你解开肚子上面的两把锁。解完两把锁以后，我再教你一个强壮脾胃的方法。你只要跟着我去做7期49天，你的脾胃啊就强壮了。话不多说，大家记得把视频收藏下来，然后跟着我一起去做。首先呢，咱们先讲这两把锁非常简单，你记住一个口诀，叫做上3下2，围绕着我们的肚脐。肚脐是一个中心点，把我们的手3指放好，放在肚脐上方。在这个食指所点的位置，我们双手按进去，按进去以后，我们左右横拨，上下横拨，慢慢的你会发现，它这个地方有的人按进去就很硬，慢慢的就变软了。软进去以后我们就点进去，慢慢的点进去，用力，你会发现，随着你慢慢的左右上下这么横拨以后，你的手陷入的越来越深，陷入进去以后。逐渐的，你在里面能摸到一条大筋浮出水面。这条大筋是什么？就是我们积累的一些寒湿的筋结。我们要把这个地方给它解开手进去，当你触摸到这条大筋的时候，就这么转，转上一个1分钟到1分半钟左右，大约是30下到40下，顺时针、逆时针都可以做完以后，解开以后，我们再把手放到肚脐。往下2指的位置大约是在我中指的这个位置，你看点住，点的时候有个技巧我们千万不要把身体这么弯着，把它微微的向后向后仰着一些，这样的话你的筋会更容易暴露出来。点着点着就把这个地方给点通了，一样是转，转上一个2到3分钟慢慢的你找到这个筋以后，我们就转，转开了以后，你会发现肚子就开始咕噜咕噜响。这2个大筋都是你日积月累的一些寒湿所化的筋结，它困扰着你的脾胃。那么解开以后，你会发现，这个肚子里面轻松了不少，而且呢，你吃进去的东西也慢慢的不会感觉胀了。那么说完了第一个方法，咱们紧接着要讲第二个方法。那么咱们第一个方法呢，它是一个解法。什么叫做解法？就是解开困扰你肚脐上面的2把锁。但是你会发现，锁解开了，你的脾胃虽然舒服了一些，但是它该弱还是弱，我们还要从里面把它去增强，所以我们要用上第二个方法。第二个方法来自于我们南怀瑾老师分享的方法，这个方法非常的简单，人人家里面都有人人都可以去做。是什么呢？我们准备艾绒1小撮，花椒6到7粒，桂圆肉1颗，把这3样放在研磨罐当中，把它捣碎了，加入适当的蜂蜜，搓成一颗一颗的小丸子。就把这个小丸子每天晚上睡觉之前贴在我们的肚脐当中，一定要把它封盖好，睡醒以后把它撕掉就行了。为什么要放在我们的肚脐当中呢？肚脐也被称之为神阙，这是一条会呼吸的口子。你看我们小的时候，在很小的时候，一条带子连接到外面，都是靠这个带子进去的能量给到我们自己的身体。所以肚脐这个点非常的重要，晚上就会吸收这个小丸子当中的精华。我们说这2个方法为什么要配合在一起？一个是解法，解开你脾胃的锁，但是这个时候脾胃还是弱。第二个就是从这个嘴巴里面把这个能量喂进去，把脾胃给它温补好了，你的脾胃就会逐渐的强壮起来。所以这2个方法是1+1大于2。但是很多朋友会说老师你分享的第二个方法非常的好，我自己没有时间去做怎么办呢？其实非常简单，大家可以和我一样选择已经做好的成品，我拿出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大家看，就是我手上拿着的这盒肚脐贴，已经帮助了很多人强壮了自己的脾胃，让自己的能量越来越足。为什么我们说这盒肚脐贴好呢？首先我们只要打开盖子，
你轻轻的闻一下，你就能闻到里面的味道非常的浓郁，味道越浓郁，说明里面的选材用料越真。用材用料好了，放在这里，我们才能够时刻的感觉到里面的变化。其次就是这个肚脐贴啊，我们家里面人都在用，亲戚朋友也在用，我自己也用过，是实打实是实践出来的好东西，所以才会放在这里分享给大家。那么这个肚脐贴怎么去用呢？其实非常简单，它里面已经帮你把这个小丸子做好了，一颗一颗的包裹好。然后呢，我们把外面的这个包装撕掉，用它送的这个小封贴，我们每天晚上就把它贴在我们的肚脐上方。然后呢，如果说你感觉自己的身体上面湿湿水水比较重，水气足的，我们在脚底上面取双脚的涌泉，也把这个小丸子给它贴上去，贴在我们脚底的涌泉上。这时候你会发现脚底的涌泉是阳气口，它这个小丸子可以把阳气打入到脚底的涌泉当中，同时脾胃弱的人通过肚脐这个通道，又能把里面的精华能量送到我们的脾胃当中。这样的话，我们身体就会逐渐的变得有力量，而且你吃进去的东西也会能转化为能量，不会走一圈就出来，在我们这里积着堵着。我为什么这么了解？因为我自己也是受益者。有的时候我感觉自己的脾胃不舒服，有的时候感觉自己胀的，我都会去用这个肚脐贴去贴。我每次去贴的时候，刚开始去贴没有什么感觉，但是呢，用上一个2天左右，逐渐的会感觉这一圈慢慢的发热，就像肚子里面住着一个小太阳一样，慢慢的一圈一圈的向外扩散。你去用上一个49天以后，一般来说你的整个腹部里面就没有那么湿湿水水的环境了，它就会变得比较的温，比较的暖和，而且你自己能感觉得到，脾胃只要好了，吃进去的东西不仅仅不会成为负担，而且呢还能变成能量，自己的身体越来越有劲，状态越来越好，一些小麻烦也会灰溜溜的溜走。这就是肚脐贴咱们一定要记住，把第一个解法和第二个加法放在一起去做。解法是为了解开肚子上面的大筋，这些是日积月累所成的一些筋结。然后加法是什么呢？就是用这个肚脐贴给我们的整个脾胃给它进行温养和滋补，让我们的脾胃越来越好，状态越来越好。人年纪越大，脾胃真的是越重要，越到老的人自然而然就能感觉到。所以呢，养好脾胃就是把我们的身体往一个巅峰上面去推，让自己更加的强壮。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大家如果感觉好的，一定要把它收藏并且转发给身边的朋友和家人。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脾胃不好的朋友们，这期视频一定要好好看完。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好的动作，这个动作你只要在饭前做一做，就能够更好的帮助我们脾胃进行一个运化，同时能够帮助我们打开我们的一个肠胃道让我们的吸收消化达到一个非常好的状态。是什么动作这么神奇呢？就是来自于我们传统养生8段锦当中的一个动作，叫做调理脾胃虚单举。那么这个动作它其实很多人都会练，但是往往有的人他是在早上的时候去练一练就是一整套完整的动作。你把它单独这个动作拎出来在饭前去做，它也有着非常好的一个帮助。我们讲这个虚单举是一手往上托，一手往下沉，是这样。这样你看像什么它就一升一降之间在反复一升一降之间就能够很好的促进我们的一个脾胃运化，而且呢在一升一降之间打开我们的后背同时帮助我们腹部进行一个拉伸，让我们的食物能够更好的进入到我们的一个肠胃道当中，全面的被吸收消化。那么接下来呢，我会把这个动作的所有细节全部展示出来，那么大家可以跟着视频跟着我一起去做，做完以后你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我们要把双手掌心朝上，同时腰背肩颈挺直，然后一手呢你看是绕过来往上去顶，一手呢是看手肘打开，手转往下去沉，它们一牵一拉之间，你看转开来以后达到了这个姿势之上，一个手往上去顶，一个手往下去压。那么在一牵一拉之间你会发现你的后背被压得非常的紧，而且整个腹腔你看这个整个通道你看就被拉长了所以呢这个动作它非常的好。我们来给大家做一个完整的演示来转，手转过来，然后吐气的时候往上推，同时这里有个细节，
当我们手往上折，气快吐到末尾的时候，就是气快吐完的时候，手已经到顶上了，我们要微微的往后去做一个牵拉。好，然后再回，自然的呼吸。另一只手呢也一样，看一手往上，一手往下转，达到一个这样的姿势，开始吐气，仰头。快吐到末尾的时候，手往后进行一个牵拉，两个手都要啊。好，顶端保持一个0.5秒钟最好啊，然后回，再来。好，回，手一定要转啊，沉下去啊，这个姿势摆好，手往后啊，我就做了这么几下，我就感觉这个后背啊有发热的感觉，这个腹部啊有被牵开的感觉。你们在饭前的时候，我们左右手算一下，我们去做个4到5下就够了。每天饭前大概在10分钟的时候，我们就练一下，然后你再去吃饭。渐渐的，你这个脾胃功能就能慢慢的打开运化的功能也会变得越来越好。而且呢，再加上饭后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去稍微走走路，消消食啊。这么一整套练下来以后经常去做，不仅无形之中打开了你的肩背，因为做这个动作对于我们的肩背非常的好，同时呢还能够有效的帮助我们提高我们一个脾胃的运化所以这个动作分享给大家，大家一定要掌握好细节，每天坚持练一练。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感觉视频不错，长按视频下方的赞，点一个超级赞，并且关注我，我是大伟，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可能很多人不知道我自己从小呢胃就不太好，所以深知胃疼给自己带来了多大的痛苦。其实关于脾胃的运化我自己呢因为身体的缘故很早之前就拜访了业内很多资深的老师，也从中学到了非常有用的关键知识，也是有了这些知识的帮助所以我现在的胃感觉特别的好。那么今天呢，我一定要把这些知识分享给大家。大家看这个视频之前一定要记得先点个赞，并且把它收藏下来，因为里面涉及的内容非常的多，我也不知道这个视频什么时候就没有了。大家收藏好以后也能反复观看，日后身边有朋友需要帮助，也可以把这个视频转发给自己身边的朋友。那么咱们今天就着重的讲2点干货一个是用逆腹式呼吸推动我们的胃动力，增强我们的一个运化；另一个就是餐餐桌上面常见的一道菜，也是业内大刘分享给我的。咱们把这2个方法结合在一起经常练习，整个人的脾胃运化能力就会变得越来越好。那首先我们先说什么是逆腹式呼吸。为什么很多人都在练习逆腹式呼吸呢？因为这个逆腹式呼吸它能最大的帮助我们稳定我们的一个腹腔，同时通过呼吸吐纳来改变我们的负压，从而帮助我们整体的一个运化。好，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动作怎么去做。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呢，我把外套脱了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首先就是坐着，然后身体要求笔直我们双手放在我们的腹部。好，这个时候呢不要着急着去呼吸，我们要做的就是先让我们的肚子往内收收进去，收到底以后我们要把我们的这个提肛加上去，然后再把它放出来，再收收到底提肛放，再收到底提肛放。我们反复把这个动作练习个10次到15次你感觉肚子当中有一种微微的发酸或者有一种微微的气感是这个前期的一个准备工作就完成了。好了，接下来我们步入了逆腹式呼吸的一个环节，怎么去做呢？其实非常的简单当我们吸气的时候，我们肚子就往内收使劲的收提肛收腹我们来做一下吸气。肚子内收，当你感觉气已经完全吸进去以后，就再也吸不进去的时候，你看吸不进去了，是吧？这个时候肚子也要收紧到一个巅峰，同时双手往上提，把你的气这个往上顶，最后吐出来放松。好，我们再来一次。好，吸气，肚子内收。好，吸不进去了，到顶了以后，还是开始把气往上提，吐出来。在这里呢，大家一定要找到吸到顶吸到内部到顶了，气也吸不进去了，然后开始把气往上提的感觉。
最后气提到这儿的时候，把我们的气啊再吐出来啊，这种感觉。我们这种逆腹式呼吸呢，它就可以很好的促进我们整个我们腹腔里面的一个结构的一个修复啊，帮助我们这个脾胃的运化得到一个加强。那么咱们每天去练个10到15下，刚开始腹部的感觉会比较弱，但是随着你的练习次数越来越多，慢慢的这个腹腔内的感觉会越来越明显，整个人会非常的舒服，后背微微出细汗。通过上面动作的演示，很多朋友应该感觉到了逆腹式呼吸对整个腹腔的一个帮助。那么有朋友问如果孩子和老人练习不了逆腹式呼吸，那应该怎么办呢？这就是我们要说的第2点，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我建议大家买点山药粉回家喝山药味甘不上火，经常去喝呢，健脾养胃，对老人孩子都是十分友好的。有些朋友会说，那我直接吃山药不行吗？其实，在之前的视频当中我就拿山药和山药粉做过详细的对比。关于直接吃山药我个人认为是不太推荐的。简单来说原因就有2个。第一个呢，就是天天去吃会非常的腻也不现实。第二个呢，就是不提纯的山药体积一般来说比较大，每天就吃一点效果就不明显了。所以在这里我要再着重的讲一下关于山药粉的冷门知识点。在这里一定要和大家先声明就是我不卖东西，就是希望大家看了视频以后有所启发。现在市面上都知道这个有3种山药可以磨成粉分别就是菜山药、淮山药，还有呢就是铁棍山药。虽然呢它们都是山药，但是却有很大的区别山药以河南怀信者良，说的呢就是铁棍山药。因为铁棍山药对土壤的要求非常的高，5年1耕种产量非常的有限，所以铁棍山药磨成的粉是更加珍贵的。像我现在自己喝的呢，就是铁棍山药磨成的山药粉。很多人会问你为什么这么肯定它不是菜山药或者淮山药代替的呢？这里教大家一个小技巧就可以轻松的分辨。因为铁棍山药本身它的这个质感就非常的有个性，所以呢它磨成的粉会有一股独特的淡淡的巧克力可可的香味你记住这个味道以后就不怕买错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大家一定要点个赞，把视频分享给身边的好友不要小看这个举动，一个评论一个赞都会让视频给更多人看见，让知识得以传播下去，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如果大家感觉有什么不清楚的或者好的建议可以私信我，或者呢在评论区下方留言我是大伟，希望大家持续关注我的视频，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脾胃是我们身体里面最大的一个后勤，可以说脾胃好你人就好，精神焕发容光满面。但如果你脾胃不好呢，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呢，整个人的状态会变得非常的弱。无论你是吃多么好的东西总是不能充分的消化吸收。说白了，就是这些营养物质没有办法进入到你的身体里面。所以你会发现脾胃不好的人他会有一个共同点，什么样呢？就是特别的弱，要不然就是特别的瘦变得很瘦弱，要不然呢就是特别的胖变得很虚胖，这个肉摸起来泡泡的，而且无论是胖还是瘦身上都没有劲，精神状态都不太好。所以呢，想要身体变得好，这个脾胃自然少不了。我们怎么样去让脾胃变得更好呢？今天我要教大家一个非常好的叫做4宫格的开脾胃的一个小方法。这个小方法非常的好用，也非常的实用。大家跟着我练一段时间以后就会发现自己的脾胃功能一天比一天强大。好，我们来讲这个方法怎么做它既然叫做4宫格，那我们就要把我们的腹部分成一个4个格子比如说，你看这边我画一道虚线就在我们身体终端画一条虚线，然后中间画一条线，把它分成4个格子。然后呢，我们从右边这个格子开始看，按进去，然后顺时针转9下，好，然后逆时针转9下，好。这个动作的要领是什么呢？一定要是点进去以后顺时针9下，逆时针9下，然后看第一个格子、第二个格子，顺时针9下，好，逆时针9下。好，第3个顺时针9下，逆时针9下，第4个顺时针9下，逆时针9下，就是这么简单。那我们讲它是一个4个格子，对吧？我们把它分成一个4宫格。那么它每一个点呢，它其实就是负责这一小块区域你看。就这样，每一个点负责一小块区域，你把这4个点给它打开，你这个整个脾胃这一块就能得到一个彻底的释放了。那么咱们话又说回来很多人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他会遇到一些小问题，比如说我们在按进去的时候揉他会感觉特别的酸，特别的疼，这是不是正常的呢？是正常的
当你这个上面的问题啊解决了以后，慢慢的这个感觉啊就消失了。还有朋友做完以后啊，他一边做这个肚子啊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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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开始响，这也是正常的。还有朋友做完以后就去上厕所，也是正常的。所以呢，如果你有了以上的一些问题啊，那不用太担心，我们就按照这个4宫格的方法啊。那这个方法啊，我建议大家是在饭前的2小时开始做，要不然呢，就是在饭后的2到3个小时开始做，一天啊做一下，一周做个3次，就是做1天歇1天就可以了。好了，今天这个方法啊就分享给大家了，希望大家能够学会，并且把这个方法收藏下来，以后点开以后就能看到。我是大伟，你们的老朋友。那么大家没点赞呢，记得视频下方啊长按给我个超级赞。那么没关注的朋友呢，点一下关注。那么我每天啊都会分享一条非常专业的养生小知识，谢谢大家。